穿着妖艳被群嘲。陈志鹏回应，浪费俺的心血凤凰网娱乐群。近日曾为小虎队一员的陈志鹏成为热门话题，他参加活动贵妇披肩透视装，再加上颜色鲜艳的发色，让网友大呼辣眼睛。12月4日，陈志鹏对于网友的群嘲回应说，一个人的努力不被大家看懂那就可惜了，恶文相向那就更加浪费，俺的心血努力是为了每一次得来不易的机会，有人不爱有人珍惜，俺都欣然接受，加油吧，只给懂得尊重每一工作的自己。陈志鹏回应截图，对此网友纷纷表示，粉你13年，你一路走来的艰辛我看在眼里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子都是我们虎迷心目中的小帅虎，想想过程做好自己的事，加油，不要在意别人说什么，做好自己。怀孕2次遭男友威逼堕胎，竟被豪门少爷娶回家，送8亿彩礼加豪车，来源东方头条。李小冉的情感之路非常的坎坷，与著名导演燕波的恋爱长达7年之久，期间流产过2次，可算是情深意重，为燕波做出了很多的牺牲，但最终还是没有修成正果。后来李小冉与徐佳宁领证结婚，徐佳宁是著名的金牌制片人，身家也达到数十亿，徐佳宁为李小冉在香港买下的豪宅价值8亿多元人民币当作彩礼。李小冉的座驾是一辆奔驰 G55 豪华越野车，朱孝天回应发福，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。来源网易娱乐，之前朱孝天在微博讲述这些年发福的原因，称是因为自己得了一种叫纤维肌痛症的病，虽然经过多种锻炼但仍没办法恢复到之前的身材，非常的令人心疼。近日朱孝天参加某商演，在背脂身材发福满面油光。12月3日朱孝天对发福再次回应，并自黑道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了。12月3日晚朱孝天对近日媒体报道的发福做出回应，怒对写道，这阵子天气冷病又犯了，因为吃药缓解所以人又肿了，本来是不想露面的，可是合约义务必须履行，其实不想多做解释，只是这两天被所谓媒体的深深恶意给伤害了，我感觉自己像坨屎被一群苍蝇给围着，偏偏自己没有腿躲都躲不了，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了。此微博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安慰，称不要理那些无聊的人，健康重要，孝天哥加油，挺你，你永远都是最帅的西门，没有哪个版本比得上，一直记着你的楚留香，演技相当了的孝天哥哥，做自己就好。分享赞相关阅读，坦言承认过失，2日配合警方事故调查。来源网易娱乐，据台湾媒体报道，韩国少女时代队长泰妍11月28日在江南发生3车连环撞事故，有目击者指称她的车上还载有一条黑色贵宾犬，疑似是引起车祸的主因。事隔将近一个礼拜，她2日晚上接受将近20分钟的调查，她承认车祸发生原因完全是自己的错，但与狗狗毫无相关。泰妍2日晚上接受警察局调查，坦言是我没有好好注意到前方的路况，完全是我的错误，才会发生车祸。至于有目击者表示车上还有一条狗狗，他也认了当时确实载着狗，是刚出生3个月的幼犬，正在狗笼内睡觉，与本次车祸无相关。
将近20分钟的调查流程在3日曝光。对此，有网友爆红医疗人员因为他是明星，就先行让泰妍接受治疗。对此，经销人员也在3日接受媒体访问澄清，因为当时泰妍表示有胸痛的症状，因此才会先行治疗他，绝对没有特权这回事。泰妍28日在首尔江南区发生追撞车祸，造成3人意外受伤。然而事件爆发后，不断爆出各种负面消息，不仅被爆他享有明星特权先行接受治疗，车祸3天后他的 IG 又晒出 SM 年末演唱会的新宣传影片，被认为发布时间点不妥当，虽有可能是 SM 经纪公司排定的计划，但负面声浪没有因此消停，在韩掀起极大的讨论。分享赞相关阅读，朱孝天回应发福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，来源网易娱乐。之前朱孝天在微博讲述这些年发福的原因，称是因为自己得了一种叫纤维肌痛症的病，虽然经过多种锻炼，但仍没办法恢复到之前的身材，非常的令人心疼。近日朱孝天参加某商演，在背脂身材发福满面油光。12月3日，朱孝天对发福再次回应，并自黑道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了。12月3日晚，朱孝天对近日媒体报道的发福做出回应，怒对写道，这阵子天气冷病又犯了，因为吃药缓解所以人又肿了，本来是不想露面的，可是合约义务必须履行，其实不想多做解释，只是这两天被所谓媒体的深深恶意给伤害了，我感觉自己像坨屎，被一群苍蝇给围着，偏偏自己没有腿，躲都躲不了。瘦在家里无人时肿着表演被唾弃了。此微博曝光后，网友纷纷围观并留言安慰，称不要理那些无聊的人，健康重要，孝天哥加油，挺你，你永远都是最帅的西门，没有哪个版本比得上，一直记着你的楚留香，演技相当了的，孝天哥哥做自己就好。分享赞相关阅读。